微甜女孩 WAYsugar 首登墾丁音乐祭演出，挑战裸泳，娃娃不想把仅存白皮肤晒黑。微甜女孩 WAYsugar 人气超夯，三人为首张专辑《爱丽丝》跑遍宣传通告、签唱会，自然且活泼特质虏获不少粉丝，演出实力更深获厂商喜爱。他们七日以新人之姿受邀到南台湾垦丁春宴音乐祭演出，这个号称全台最大沙滩派对，吸引超过千名乐迷朝圣，搭配入地音、海滩、阳光海岛氛围，现场比基尼女孩、猛男在舞池进行狂嗨，三人为此用心打造垦丁限定版演出，一连飙唱新歌《爱丽丝》、《玫瑰玫瑰》、飞到来太空外，更惊喜准备彩蛋歌曲，翻唱乐团831嗨歌东区东区，三人卖力表演，掀起整场高潮。首度参与垦丁大型音乐祭，微甜女孩誓言在听觉与视觉回馈乐迷，不惜成本让演出全面升级，邀来性感舞者助阵，歌单首度演唱新歌《飞到来太空》，造型更是为了沙滩派对打造。牙牙兴奋说，垦丁春宴很有名，一直没机会去参加，这次能受邀表演真的很开心。娃娃幽默表示，可以到垦丁享受阳光，用音乐跟大家同乐，超级兴奋。夏天就是要穿养眼的薄纱罗，但放心，我们不会走光，会做好保护措施。